多花一分钟了。无所谓啊，只要能走，就是我们调试过程。说这个高技术含量啊，好，我们卖几千块钱一方的。然后以前你们一开始接几千块钱一方的，肯定啊。哪里有几千块钱一方的这个？以前你们居然一年不是几千了是吧？暴利啊！啊，都是不暴利，哪有钱赚啊？哈。你在后面拍嘛，他一动不会动，哇！再远一点嘛。可以，好。那我们用调试嘛，对不对？对。它、啊、这个有遥控的吧？有，有遥控的，就暂停。啊。翻，啊，是重翻，好，上升，啊，后升。OK，OK。